我来沈阳了，朋友们！我现在呢刚下火车，还没有出站呢。坐的绿皮火车，坐了13个小时。昨天是下午7点坐的，然后现在是早上的8点了才下车，坐了整整1晚上。今天是7月18日8点02分了。坐了，这是从温州到沈阳北的。然后这个因为是买的这个硬座嘛，也没怎么睡好，昨天晚上。这是我第一次来沈阳这个城市。来前呢，我就在网上了解到，说这个沈阳火车站呢和这个日本的东京站，说他们两个建设的一样，说这个沈阳站好像说是抄袭人家这个东京站的。咱们一会儿出站之后带你们一探究竟，看看到底是不是这样。在沈阳站下车的人还挺多的呢。沈阳站还挺大的呢，也比起我们德州站来大多了。我现在终于出站了，然后现在呢来到了沈阳站的火车站广场。正前方这里呢就是沈阳站了，看它这个建筑风格确实很特别，很独特。然后出了沈阳站之后，这周围的环境真的是震撼到我了，真的不愧是东北第一城市。你看，出了这个火车站之后呢，这里是一个沈阳饭店。然后为什么说这个？大家说刚才在这个视频里我说了，大家都说这个沈阳站建的有点像那个东京站。其实呢，沈阳站呢它是1903年建的，然而呢东京站呢它是1914年好像是建的，所以呢沈阳站比这个日本的东京站建的比较早。再一个呢，你们知道为什么这个沈阳站这个建筑非常的独特吗？因为这里呢是奉天翼的一个旧址。其实对于沈阳的这段历史呢，大家也是应该也都了解，也都清楚。它这个建筑风格呢，属于是欧日的一个混合性建筑风格。然后之前的时候呢，它是修建过的，经过多次修建之后，才形成了今天我们所看到的这个样子。这就是沈阳火车站。其实沈阳火车站呢，当地人它不叫沈阳站。你们知道当地人叫沈阳站叫什么吗？有知道的大家评论一下，还有对这里比较了解的也评论一下。然后这个沈阳有什么好吃的好玩的，都通通给我评论一下，我要通通去打卡。那么好，这个视频呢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喜欢小灰灰的帮小灰灰点赞、评论、关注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